我是郝博航，今天我要和妈妈学做饭。这个西红柿炒鸡蛋，壮壮，会不会切西红柿？会，他不知道做人炖。会教给你啊。先弄了西红柿，然后洗干净。嗯，你切挺硬了啊。嗯，我就教给你，请跟着学就中。泡会儿洗洗。麻些吧，你就倒水。这个汤水，汤老太太那皮就好取了。哦，好，我鸡蛋皮扔了，还挺好味儿，挺好味儿的，你希望能爱上做饭。浇多大就好了，我在浇用，妈妈把那皮撕了的，对，撕开去了就好，一样洗手了没有？洗了。将菜了呢，吃开了。嗯。麻些啊。正确。嗯。麻开些，挪刀往前挪挪，往这样挪着刀，往这样挪着刀，麻开些去。捏手不要往那放手。这太水。正常。对。上菜。厚了厚了，还没倒油了，后晃了。倒油。你锅热了倒油，后晃翻了。敲着浇锅里没捞水，往这儿走。锅里面没有捞水了，你可倒油。哇，这水太正好了。嗯。都快没了。倒进油了，麻劲儿，因为油容易夹着。倒油。再少倒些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正点正点正点，把它抓一圈儿，抓一圈儿都给它炸到油，然后油热了下倒鸡蛋，倒一时倒完的，全部倒完，全部倒进来，火多了就叫火烧小小，它就不用火，往上面拧就小了，好好烧小小，将近些呀。就一小时，口要麻了，停一小时。麻盖子冰黄，好粘牙了，把它浇用。我家就会做了下了，啊还不做了下了。没事，下了俺都也吃啊。麻盖子把它浇用的，那牙都浇用。炒了着还不错，也是炒还挺紧张的呀。不用紧张。我心里头炒，我炒一下。火小点的就不会糊了。好，西红柿鸡蛋炒好了，俺先看一下自己手里。学手了还了，下不下？烧啥也行吧，也行吧。你行吧，反正吧，反正都孩子炒起多菜了，还不是光有二桌鸡蛋就够咱吃了。哦对呀，俺种地呀，当的辛苦。孩子炒豆角了，下只豆角来吧。咦，瞧俺的头盔拽不拽？快快给俺家一会儿该接还不行呢。行行行，早该折了。把两腿都折了。这，把它这两腿来都折了。以后请叫我侯大厨。俺们学了，开漂了。右手扶他翻呢，翻呢，右手搓搓的，右手搓搓的，你做出。切菜非九牛二虎之力。过了离远该想要夹针了啊！哟，听见了，让想哈，觉得麻干劲，因为这油会夹，要夹针了。你这里沾上油倒了，倒完坏了，也掺了油，咸了。
悄悄悄悄着哈到住，悄悄这一顿发，这委屈从上到下湿透了。夸张的，已经很棒了，继续努力啊！对，早上好，你说我是在学学老师吧？你瞧瞧，你瞧瞧，你瞧瞧这，你瞧瞧这地子上瞧不得水，你是不是弄来给妈妈拖拖了？个进来漂了，进来阿哥了吧？进来大公子给你做了把杨灿灿家的手艺哈，又闹了一出呀。嗯，就是说吧。明天都不得把人给煮一顿。炒菜呀，你也炒了菜来。嗯。这妈妈又给你买了这俩子肉，就给你买了还不行，好好学习啊。你那俩娃了没不哈？没有。这里又送了墙壁哈。翻开，认真些。哎呀，准备开发了啊！就都承认你，还不喊着收益啊？中。请叫我陶大厨。中，期待中啊！来吧，来承认你，还不喊着收益了。俺去了，记得炒，烧下也定着嘛，那个炒。都去俺城里自己切自己炒，就是炒嘛，都是给切了肉给他发，他不会发。俺尝尝。你讲讲啊，片子片子小。味道到位。稍微下一下，你这放盐放多了呗？你这是炒鸭，你第一次炒长了鸭鼻了还长了多嘞？就叫能下鸡蛋，我怕烤糊了哈。嗯，比我强，你说这现在烤红了不啦？就是今弄来弄来香菇煎的时候配的，一大早人。嗯，好吃，好吃。咋的了？好了些了没有？嗯，清晰了。咱你说还有咱停十几天，我就能吃上那十个。那还得继续啊，成。嗯。